你还看着我干嘛？我要去的地方真的就在前面，求求你了。 能不能捎我一程？上车吧。谢谢你。这个是公里数，这个是油费，还有你衣服的干洗费，以及没办法让你好好拍照、影响你行程的精神损失费。为了表示歉意。 一共是这样的金额，你看一下有没有问题？你确定要给我转钱？你把你的联系方式写下来，我明天就把这笔账转给你。啊，现在的年轻人要联系方式都这么诚恳的吗？如果你把你的名字写在联系方式旁边，那样会更好。 好吃，嗯，你这是在干什么呀？今天真的很谢谢你，我很久没有像今天这样这么开心的在外面玩过了。哼，还真是个小孩啊，那你平时都玩什么呢？我平时就在工作啊，我就是一个没有感情的工作机器。哦，这么巧，我也是，全天二十四小时待命。 这两天也算是我难得的假期。革命战友，同道中人。既然这样，我唱个歌给你听吧。你还会唱歌？嗯，你难得有假期，我不能让你这么无聊的就结束你的旅程。嗯 Blue. love in my universe. your name is a poem universe, name written heart. It's in is my my a a 初见的眼眸，城市的霓虹，荡漾深海如星河。 细碎雨落下，呼吸间温度微醺迷醉，让时间停住。唱的不错嘛。 没想到《Blue》这首歌用清唱居然这么好听。其实《Blue》原本的雏形就是吉他弹奏版。你知道这么多？我不是有些做乐队的朋友吗？他们告诉我的。虽然我不是很懂，但是我觉得《Blue》这首歌，嗯，确实不太应该用电子乐。反而当你清唱的时候，我觉得更能听出它的韵味所在。 干嘛？看着我干嘛？你有没有一种感觉？什么感觉？虽然我们现在没有认识很久，但有一种非常熟悉的感觉。<laughs> 我觉得有一种非常老套的感觉。<laughs> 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嗯，那你猜？ 你还看着我干嘛？ 今天我要给大家带来一首不一样曲风的 blue，要献给一个我感觉认识很久的朋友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